听闻在玄德离城之际遭到了吕布的偷袭是吗？是酒，都是因为酒，若非如此，俺绝不会。此前便已多次劝你节制。我该死。此次罪行当受军法处置。这个蠢货。一德，万万不可轻言寻死，可记得我等当初的誓言？大哥，你若死了，为兄岂可独活？那么俺老张戴罪立功，把城池夺回来，请大哥等俺。玉德，先稍安勿躁，某也同去。还有为兄，兄弟之责当由兄弟一同承担。好，俺们去给他大闹一场。阁下也愿意帮忙吗？能有义士相助，必当如虎添翼。被兄弟三人颠沛流离，终于得到的徐州，如此得来不易之礼，怎可轻易失去？若是可以，贝真希望能不借曹司空之力，亲手夺回失地。啊！义兄弟的誓言可不是随口说说，他们定会靠自己的力量夺回城池。Let's go.
心，把他还给这个人行道。大哥，否则怎么亲率援军深入险境前来找我？你得不许任性。如今徐州已失，我等无处可逃，若非得曹司空相助，实在难以抵抗。大哥真是太谦虚了，应该更自信。哎，不，正因如此，将来定能成为名扬天下的英雄。
仅凭山贼无法造成此等破坏，恐怕是妖魔所为。尽快夺回此地。Hey!